我婆婆已经睡着了，她昨天晚上都在看宝宝，然后没有怎么睡，都已经很累了。我先准备下床去上洗手间，然后刚才尤里摇了一下婆婆没摇醒。嗯，到底睡着了，摇了一次没摇醒。慢一点啊，自己慢。还痛吗？一点点，就以前的呼吸有点。你可以，你先不要站，你先缓一缓，气顺了你再慢慢站起来，要不然你一会儿又大脑缺氧。没事，今天好多。带你去洗澡了。给他测了下听力，全过。什么？听力。听力啊。嗯。人家护士点名批评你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批评你？你说你昨天开了四指了，在产房里边一个劲玩手机。然后痛了，才没玩，然后没痛又开始玩。他记住我的名字了。嗯，对。对啊，他们都说我好淡定啊。我就跟他聊天哦，他为什么你在，就是在开始的时候你还能在那边玩手机？他说你这么淡定，这么忙。那不痛的时候玩一下嘛。昨天真的我被好几个医生，你还不说今天还不休息，被他们一直批。那没事嘛，我有时候还拿着手机在那边拍的。太困了，准备要睡觉了。本来他是刚吃饱嘛。你吃饭了没有？我吃完了。吃药了没有？没有哎。把药吃了。他已经生了两天了，爸爸什么感觉？高兴吗？我都忙得都晕头转向，没有一口喘息的机会。在讨论他到底是单眼皮还是双眼皮。你看爸爸眼睛这么大。哎呦，吐奶了，吐奶了。数字太多，还有这边有没有？没有。到底有两毛钱？慢一点。能坐住？屁股还是有点痛。里面香香的。嗯，肉香。还是吃饭比较顶饱啊。